大家好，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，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今夜笑话节目，主要内容包括：一、为什么狮子总是很懒惰？因为它是狮子座。二、为什么冰箱很会唱歌？因为它总是冷静和调和。三、为什么蜡烛是最浪漫的？因为它有一颗燃烧的心。那么，小六子，可以先跟我们说说为什么狮子总是很懒惰？因为它是狮子座。哈哈，这个问题真是既诙谐又充满智慧。首先，让我们来解构这个笑话。狮子在自然界中的却以懒惰闻名，但这其实是一种生存策略。狮子作为顶级掠食者，需要大量的能量来维持其肌肉质量和狩猎能力，因此它们在非狩猎时间大多休息以节省能量。这种行为在人类眼中看起来就像是懒惰。现在让我们转向星座部分。在西方占星术中，狮子座 Leo 被认为是一个充满自信、创造力和领导力的星座。然而，这个笑话巧妙地将狮子的自然行为和狮子座的名称联系起来，创造了一个双关语，暗示狮子座的人可能也有点懒惰。当然，这只是一个玩笑，并不是说狮子座的人真的懒惰。占星术是一种像指性的语言，它将人类特质与天上星星的位置相关联，但这并没有科学依据。星座特质更多的是一种文化娱乐，而不是对个人行为的准确描述。现在，让我们来点幽默的历史小故事。想象一下，如果古埃及的狮身人面像能说话，他可能会告诉你，我这魔懒已经躺了几千年都没动过一下。或者想象一下一只狮子在丛林中的日常对话，嘿，你今天打算做些什么？哦，我打算继续做我最擅长的事，什么都不做。总之，无论是在自然界还是在星座的世界里，狮子似乎都有助懒惰的名声。但别忘了，即使是最懒惰的狮子，一旦开始行动，他们的力量和魅力也是无法阻挡的。就像狮子座的人，他们可能喜欢享受悠闲时光，但一旦决定行动，他们的领导力和热情绝对能够点燃周围的世界。谢谢小六子的介绍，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，为什么冰箱很会唱歌？因为它总是冷静和调和。哈哈，这个问题真是既清新又冰爽。首先，让我们从字面上解析这个笑话。当然，冰箱是不会唱歌的，它们是无生命的家用电器，专门用来保持食物的新鲜和冷藏。但是，这个笑话巧妙地将冰箱的功能与音乐世界中的一些术语结合起来。首先，冰箱之所以很会唱歌，是因为它总是冷静。在音乐表演中，保持冷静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这有助于表演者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从而更好地表达音乐情感。冰箱作为一个专门设计来保持低温的设备，自然是冷静的化身。接着，调和这个词在音乐中指的是和声，即不同音符的组合产生悦耳的效果。冰箱则是通过其温控系统来调和内部的温度，确保食物保持在最佳的保存状态。这种温度的调和虽然与音乐无关，但却是冰箱的基本功能。现在，让我们从一个更幽默的角度来看这个笑话。想象一下，如果冰箱真的会唱歌，那么它可能会是家里最冷静的歌手，每次开门时都会迎来一阵冷风伴奏。它的歌声可能不会有太多的起伏，因为它总是保持住一种平静的冷静状态。而且，它的歌曲选择可能会有些冰冻的主题，比如《冰雪奇缘》的 Let It Go 或者是 Vanilla Ice 的 Ice Ice Baby。最后，如果冰箱真的能唱歌，那么它的演唱会可能会是最凉爽的活动，观众们不仅可以享受音乐，还可以享受冰凉的饮料和小吃。当然，这一切都是想象中的情景，但这个笑话确实以一种轻松幽默的方式提醒我们，即使是最普通的物品，也可以激发出创意和欢乐。谢谢小六子的介绍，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，为什么蜡烛是最浪漫的？因为它有一颗燃烧的心。各位亲爱的学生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一个古老而又浪漫的话题——蜡烛。你们可能会问，这位教授今天是不是走错教室了？怎么从讲古文化跳到讲蜡烛了？但是，请允许我以一个古文化研究者的身份，来探讨这个看似平凡却又充满诗意的物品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点科学知识。蜡烛之所以能燃烧，是因为它的蜡质在烛芯的作用下，经过融化、蒸发，最终在火焰中发生化学反应，释放出光和热。这个过程，如果你想的浪漫一点，可以想象成蜡烛在为爱牺牲自己，将自己的一切都化作了温暖和光明。但是，为什么我们会说蜡烛是浪漫的呢？这里面可是有着丰富的文化和历史内涵的。在古代，当夜幕降临，人们依赖蜡烛来驱散黑暗，它们是光明的象征，是知识和文明的传递者。
在那个电力尚未普及的时代，蜡烛的光芒就像是一个个小小的烽火台，连接住人与人之间的沟通和情感。而在现代，蜡烛的作用已经不再是照明那么单一了，它们更多的出现在浪漫的晚餐、生日庆祝，甚至是泡澡放松的时刻。蜡烛的微弱光芒，相较于现代灯光的明亮和冷冽，显得更加温柔和亲切。它们在闪烁中创造出一种特别的氛围，让人的心情变得柔软，时间似乎也变得缓慢。所以，当我们说蜡烛是最浪漫的，因为它有一颗燃烧的心时，我们不仅是在描述它的物理特性，更是在咏叹它的文化意义。蜡烛的心脏，那个燃烧的小小火焰，就像是爱情中不屈不挠的热情，无论外界环境如何变化，它都在那里默默的燃烧，给予我们光和热。当然，如果你是那种在浪漫晚餐中不小心把桌布点燃的人，那么蜡烛对你来说可能就不那么浪漫了。但即便如此，它也提醒我们，浪漫有时需要一点小心翼翼，就像维护一段关系一样，需要我们细心呵护。总之，蜡烛以它独特的方式成为了浪漫的代名词。它不仅仅是一个照明工具，更是一个载入历史、文化和情感的符号。下次当你点燃一支蜡烛时，不妨想一想，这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行为，而是一个充满诗意的仪式，一个让你与古人、与爱人、与自己的心灵对话的时刻。亲爱的观众，今天我们一起探讨了一些既诙谐又有趣的问题，从狮子的懒惰到冰箱的唱歌，再到蜡烛的浪漫，这些问题背后都有着深刻的意义和文化背景。透过这些问题，我们不仅了解了自然界和星座的一些特点，还体会到了幽默和创意的力量。这些问题不仅让我们笑了，也让我们思考了一些更深层次的问题，例如生存策略、个人行为和文化象征。所以，我想说的是，幽默和轻松是我们生活中重要的一部分。这些问题不仅能让我们放松心情，还能启发我们的思考和创造力。无论是在科学、文化还是日常生活中，幽默可以成为我们的良师益友，让我们更好地理解世界和享受生活。最后，我想问问你们有什么样的想法？对于狮子的懒惰、冰箱的唱歌和蜡烛的浪漫，你们有什么见解和经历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，让我们一起探索这有趣的世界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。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、科学家、工程技术人员编纂、设计、制作。但是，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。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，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节目点赞。